难怪尹锡悦这么能跳，韩国经济崩盘在即，坐等美国救助呢，但美国只想收割你这个小韭菜。大家好，我是吕哲。自从韩国总统尹锡悦上台之后，韩国就在改变了以往的对外策略。其实尹锡悦刚上台那会儿还是有所保留的，感觉比较腼腆啊。但是最近这段时间，你看尹锡悦几乎是无底线啊，跪舔美日。先是屈辱性的和日本和解了，然后呢，在访美前又同时挑衅中国和俄罗斯。首先暗示准备向乌克兰提供军援，又妄称台海问题不是中国内政，公然干涉台海，触犯中国红线。你看，在访美期间，尹锡悦更是给大家生动上了一课，什么叫做屈辱外交，生硬的包养长津湖的美军表现。你看看啊。除了这些呢，韩国还打算让美国核潜艇入驻，美国准备把它的核战略轰炸机派到韩国。尹锡悦最近走的每一步，那都是非常危险，听美国话到如此地步，真的少见，这让很多人也十分不理解。而我最近关注到韩国经济当前一个巨大的困局，似乎能够解释为什么尹锡悦要这么疯狂。首先，我们来说一下韩国房地产有一个非常畸形的政策。那韩国的租房市场总共分两种，一种是跟我们一样正常的，比如说押1付3交月租就行了，另一种叫做全租房，大家可以搜一下。全租房是什么意思呢？相当于拿出这套房子市值的60%到80%的这个资金给房东，就可以免费住2年。住完2年呢，房东就会把这个押金全部退还给你。那你要是一次性拿不出这么多钱，没关系，韩国银行有专门为全租房提供的专项贷款。听起来感觉好像不错啊。但是问题来了，你说房东他图什么呢？我们举个例子啊，假如韩国有一房东有一个价值1000万的房子啊，正常情况下他呢也只能买这一套房子，但是呢，在全租房的制度之下，房东能够同时买下5套。怎么说呢？房东把第一套房子租出去之后，他就收租客800万左右回来，然后呢，他就可以拿着这些钱再去买第2套，然后再租给下一个租客。那反反复复这样撬杠杆，那剩下的钱都是租客出的，自己只要每套出200万左右就够了。所以啊，这个好处就是房东能够快速的用少量资金进行高杠杆的炒房，但坏处就是这个房价它只能涨不能跌啊。由于首尔的这个房价一直都是在持续暴涨，那这个全租房模式欣欣向荣运转了很久了。但是呢，这2年情况不一样了，韩国经济一直都是跟着美国节奏走啊，美元加息，韩国也只能跟着加息呀。那韩元利率从1%到4.5%加上去了，导致民众借款利率变高，从而房价大跌。结果就是租客退出全租房的模式，那房东们手里的钱又还不起租客的押金，只能抛售房产来换现金，导致房价进一步下跌，恶性循环就这么形成了。韩国专家预测啊，说如果全租房彻底崩盘，韩国银行将亏损至少7800亿美元，而韩国民众至少会损失2万亿美元，总共啊。那接下来就会导致韩国银行业、金融业的危机，甚至有可能经济的崩盘。但是啊，不知道这种模式现在还能持续多久？除非美国停止加息，尹锡悦就指望美国能够最终拉自己一把了。但是在美国眼中，你韩国算什么呀？尹锡悦即使对美国亦步亦趋，也不会撼动美国优先的政策。当美国盟友是非常致命的，这一点韩国还是认不太清楚。现在仍然肆意挑衅邻国，为美国充当马前卒。但是呢，几乎可以肯定的就是，美国会在韩国的背后收割这波韭菜。好，我们拭目以待。吕哲观察今天就是这样。